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义父。今天呢，只有我一个人。那为什么只有我一个人呢？是因为王先生在家里剪片，嘿嘿。今天其实是一个剪片日放松日，所以其实不用拍片了。但因为我实在是太想要买包包、鞋子、行动电源啊，很多东西，就是现在有了5倍券，所以我就一直想说要买什么，然后就很想要赶快出门去买东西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一个人出门去买东西，然后做一次简单的 vlog。其实我自己是蛮喜欢一个人出门，因为一个人出门感觉很悠闲，就是想去哪里就去哪里。今天的天气终于有冬天的感觉了。OK， 现在坐捷运。今天的天气真的冷冷的，不过在去买东西之前，我要先去吃饭，因为我其实睡到下午2点多，然后现在吃午餐已经有点怪了，所以我就是要去吃点心。我朋友呢，他叫笨利，然后他在东区的忠孝敦化开了一间面包店。虽然座位很小，但是面包很好吃。然后里面有个东西叫做布丁烧，所以等一下我来去吃布丁烧，顺便介绍他给你们认识一下。其实我有点忘记他的店在哪里了，迷路了。他的店在这里，叫做 Z Bakery。这真的超好吃的，不是我在说，是它是不是很容易失败啊？不会啊，我现在次次成功。你们这边最招牌的是什么东西？肉桂卷。其实我吃过对啊。他在录音。你是不是用真材实料？我是啊。为什么？感觉好像打广告。好，那今天我要这个。好啊。现在很多这种仪式感。拜拜奶子。再见。不是奶子，是笨利。哇，你刚刚前面已经讲。真的吗？我前面有一直想办法要叫笨利。没有啊，你讲出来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。拜。刚刚聊太久了，聊一聊就已经天色已晚。现在我要去买包包，奶子刚刚推荐了我几个买包包的店，然后现在要先过去。信义区这边都是街头艺人，所以他的声音会比较大一点，收音可能会有点吵，拍摄啊。然后等一下想去诚品啊，或者是微风南山去逛逛看。我觉得不管什么季节啊，信义区这边都非常漂亮，就它的灯光非常的多，然后大楼林立，很有现代的感觉。现在在下雨，可是我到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。哇，而且风很大这边应该是微风南山中间有个大空桥，然后要从其中一栋通到另外一栋的一个地方，蛮漂亮的。逛到脚超酸的，还是没有买到想要买的东西。目前为止，今天只买了面包。继续走吧，去看看 H&M 有没有我想要买的包包。那顺便看看衣服好了。逛逛又被这些家饰吸引。超喜欢看这种家居类的家饰啊，家里会需要的用品。最近很想买蜡烛，就是想让家里有不一样的味道。嘿嘿。最后包包没有买到，我买了蜡烛。其实不是蜡烛啊，就是一个龙珠灯，然后还有1颗蜡烛。要买的没买，结果不该买的却一直买。我决定就要买 Net 小包包了，现在走过去买，然后回家。脚快要断掉了，脚真的快断了，好久没走那么多路。最后还是有买到了，我买 Net 还不错啊，就小小一个。下次你们应该就会看到它了。因为现在脚太酸了，我要先拿它回家吃饭。终于到家了，然后也吃饱饭了。
然后我开箱我的蜡烛了，这是我的龙族灯。那前一阵子其实我们家就有在用那个香氛蜡烛啊，然后香氛蜡烛通常都是点火啊，然后它融化。可是后来我们发现，就是它融化之后呢，它的中间可能会凹一个洞，然后最后可能会融的不完全，就是说像这样子，这是我们之前的香氛蜡烛，它变得很恶心，然后里面这个底部就会融不到。因为昨天呢、我们在听童话里都是骗人的 podcast， 然后里面就有介绍到这一个龙族灯，他就讲说它可以透过这个光的方式啊，然后让那个蜡烛融化，然后所以它就可以融得很均匀，它就不会中间有个凹洞啊。而且我们家里养猫，我之前看到一个 YouTube 的影片，就是他有一个主人他在点蜡烛，然后让家里就是有味道嘛，然后一只猫就经过啊，然后其实它没有去碰它，就是尾巴扫到那个蜡烛，于是它整个尾巴就烧起来了。蜡烛对于家里有养毛小孩的家庭来说就比较危险，所以我们就买这个龙族灯。那因为啊，它其实虽然它是用温度去融那个蜡烛，但它其实不会很烫，就是它旁边这个都还是可以用手去摸它的，都没有到非常的烫手啊，就还是可以接受。而且呢，它现在很便宜，就是它，为什么搞得好像我在业配一样啊？我没有在业配，我没有接业配，我只是刚好，我没有接过业配，我只是刚好就买了这个蜡烛 po 到 IG 上面，就有 IG 的朋友就是说他想要看这个的开箱还有这个介绍，所以就稍微介绍一下。心得，我觉得它很漂亮，就是摆在家里有一个仪式感，而且我最主要是我觉得可以不用点火，而且它，我说，然后你说，心得就是我们之前用火烧的、它香味很快就会出来，而且会很浓。那可是这个它香味，我们现在是把光调到最大了，对，但是香味比较没有那么浓，比较淡淡的。可是很厉害，它真的是整杯全部融掉，而且我可以感觉它应该好像用量真的很省。可是我听到你说店员有说什么，它可能烧一阵子后，表层的蜡油要把它主动的把它滴掉，因为它可能会没有香味，可是没有被挥发掉。我觉得这一点就会有点吊诡，就有点麻烦。不过店员是说这个可以用很久啊，反正我们就先试用看，因为我才买回来，1个小时不到，所以先要我讲新的话有点难呢、总而言之，它就是发出这个漂亮的光，然后让家里变得很有气氛，而且它这个可以调。有没有？它这个可以调的，很有氛围，让自己家里变得很有仪式感。OK， 好，就这样子。反正今天呢，我就出去绕了一大圈，然后去笨利的店吃了他们的很好吃的布丁烧。然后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也可以去他的店里面。他们的店现在不能内用了，就是你们可以去他的店买一些面包回来。他们店的面包啊、吐司啊，真的是非常的便宜，而且 CP 值很高。我觉得他是很认真在做他的店啊。那另外就是今天就是一支简单的 vlog。那今天就先这样，然后下次如果再出去 shopping 买更多东西的话，再拍一支影片告诉你们。好了，那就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